那女的背部中弹，这个是男的。年轻男性的部分是左下肢有枪伤、穿刺伤，但目前没有 X 光没有看到骨折，所以待会会做伤口处理的动作。那年轻女性的伤势比较严重，她子弹从左后背穿进腹部，有伤到肋骨跟那个脾脏，还有现在有看到腹内血管有出血的情形，待会就即将进到手术房去为她取出子弹，并做活物探查止血的动作。那这女性有生命危险吗？目前生命征象是稳定，但已经有内出血的情形了。所以我们要尽快进到开刀房去做手术处理。